兵哥，饭好没好啊？你看你做饭不积极，天天吃饭还积极啊！马上好了，不知道正在做吗？呀，吃酸菜鱼呀！我刚想说，现在天冷了，吃这个酸菜鱼正好，你就做了。没有你不想吃的，去把桌子收拾收拾吧。好嘞。等等，把这个拿着，把冰拿着。哎呀，哇塞，这能吃完吗？这么多吗？我个天哪！你不是能吃吗？你属猪的吗？煎熬才能够彼此完全明了，你应该会明白我的爱。哎呀，酸菜鱼好，这酸菜鱼一看就好吃，不过要是配上大米饭就完美了。你说你吃啥大米饭？不是有大饼吗？自己不知道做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下次再到饭点啊，不做饭的，我不会惯着你，我跟你拼命。哎呦，你怎么跟我拼命啊？我拼命挣钱，拼命养家，拼命做家务，拼命给你发红包。那你别说，你拼命的样子还真帅，我就喜欢你拼命的样子。那你吃吧。哦。哎呀，这个天吃酸菜鱼正好。哎，姐妹们，跟咱们讲一下咱们家这个酸菜鱼啊。姐妹们，咱们家这个酸菜鱼啊，现在是有活动的啊。咱们这个之前是卖79块9 3包的，可能咱们到别人家买也是79块9 3包，对吧？咱们现在啊，双11搞活动，3包到手只需要39块9毛钱啊。这一包是450克的，咱们这里面有啥呢啊？给咱们看一下啊。哎呀，咱们这里面有100克的这个金汤包，还有100克这个酸菜包，还有250克这个黑鱼片啊。咱们这个做法也非常的简单，咱们每一包的背面啊都有教我们怎么做的啊，非常简单，只有会煮方便面，咱们这个酸菜鱼您就会做啊。关键是这个价格真的非常的实惠啊，而且咱们这个里面的鱼片都是选用的黑鱼片，都是活鱼现切的，去头去尾去骨头的啊。姐妹们有喜欢吃这个酸菜鱼的姐妹，我把链接挂在下面的购物袋啊，咱们可以直接去拍，39块9到手3包，顺丰、京东、冷链给咱包邮送到家。天冷了，咱们吃个酸菜鱼火锅也非常的合适。肚子不烫，吃吧。你说你一下对我这样，我都有点束手无筋了。没办法了，谁叫咱当时没花彩礼娶的你呢？你就不能好好说话？里面放的豆腐好吃，豆腐里面下着你放点那个粉条啊，或者是放点土豆粉在里面，也好吃。行啊，下次放，行了吧？饼放里面泡一泡吃。这个汤真的非常非常的鲜。